9月11日连续四天的 Always 刘德华世界巡回演唱会2013正式在上海开演，这也是时隔两年后刘德华再次启动中国内地巡回演唱会，门票自然是一抢而空，当晚演唱会也是座无虚席，万众瞩目中刘天王从天而降，一首真永远掀开了一场怀旧经典之旅。据悉，此次刘德华的演唱会斥资8000万，将香港红馆的四面舞台原汁原味地搬到了上海。从上天到入地，从黑西装到白衬衫，刘德华的每一面都令歌迷们尖叫连连。为了照顾四面观众，刘德华是满场跑，更是唱着歌坐到了舞台边，和歌迷们来了个零距离接触。我是一名月光无尽的泪珠，藏在了这上的记忆画面，所有的故事都被我看见，让我挽不你的脸。都不怪我，都不怪我，看不到这些怀念有何结果，当爱没有等到多少一幕，任意的结果。都怪我，有寂寞离开是坠落，我是不敢不想不应该再谢谢你了，我不得不创造想你的真唱了五首歌，刘德华才舍得停下来，正式和上海的观众们问好。再次来到上海连开各唱，刘德华除了有些紧张外，更是自称老公，让女歌迷们是脸红心跳不已。今天是我第一场的演唱会，我希望大家给我一点鼓励，很久很久没有做演唱会，而且今天我的身份有点改变，但是我还是你们以前的那个谁啊？没错，我就是那个刘总。今天我来到这里，我希望大家把所有的压力不要再想，就像回家一样，好不好？比如说你都在家，你看到成长的那些人，你就觉得你的儿子在开演唱会行不、那如果那些年轻的，你就觉得哥哥在演唱会，好不好？女孩子不要讲了，你就觉得你老公在开演唱会，你就觉得自己在开演唱会就可以了。兄弟们，你是谁？刘德华出道30几年，无数经典的歌曲可以说是影响了几代人，《笨小孩》《忘情水》等老歌引发全场大合唱。或许歌迷们唱的不是回忆，而是人生。我见自由的光，
观众们的热情所感染，刘德华在高空中泪洒舞台，全场歌迷大喊刘德华我爱你，场面温馨而感人。刘德华也备受感动，重新收拾心情继续演唱会。